今天首个登场的是一位来自沈阳的歌手，他与二人转之间又有着怎样的故事？大家好，我叫翟雪，是一名歌手。虽然我现在是一名专业的歌手，但是有些二人转演出我还会参加，因为我爸爸就是一个二人转演员，但是我不喜欢二人转，我真是不喜欢。到后来了才发现，二人转可以唱可多可歌可泣的那个爱情故事，还有一些就是感天动地的那些孝心呐、啊、嘛，就是啊，二人转还是挺好的。然后开始学二人转，我今天到这儿了，我就想证明给我爸爸看，有人接替你的工作了。希望四位名师都能为我打开师门，我一定会努力唱出更好的二人转，加油！唱的也挺好。我就
上，然后就往那个树上拴。且不言樊梨花，我花园来上吊啊。把生母言一言，自我介绍一下来。大家好，各位观众朋友们好，各位评委老师好，我叫翟雪，一名歌手，谢谢大家。我声嗓子正，嗓子亮。歌手二人转都唱这么好，什么时候唱的二人转？我对二人转来说，我应该算是半路出家，因为我一开始吧，就是我小的时候吧，我学习特别好，真的就是学霸级的，就是每次考尖子生我都是考第一。那个时候家里边特别穷，我家兄弟姐妹五个，就是我爸就是以前就是唱二人转的，我爸最大的愿望就是希望我们五个孩子当中吧有个学二人转的，但是我妈特别反对，不同意学二人转。那个时候就是挺封建的嘛，说别学二人转了，那个不行，特别是女孩别学二人转了。你爸爸很喜欢唱二人转，你妈妈反对的原因是因为二人转下九流吗？那个时候我妈吧就是挺传统一个家庭妇女，说那意思特别是女孩一人不好啊，对，说那意思如果你学二人转了，将来以后真要是结婚了找婆家了，你看人说唱二人转的整不出去，对对对，就不让，怎么可能，有点嫁不出去。现在一提说唱二人转的后面的都一帮小孩，对，不咋先一帮一帮的真一帮真一帮一帮的爸爸同意妈妈不同意啊，他俩的意见就不一样了。怎么来解决他俩的矛盾啊？最后我爸爸那个时候就偷着我妈不在家了上哪串门去了，就来老姑娘来过来，哎，爸叫你唱二人转，唱那个时候唱那个回杯记嘛，马二姐坐北楼啊教我唱，所以你学唱二人转就对了。我估计你现在唱完之后你妈也很喜欢，那肯定是，因为尤其他现在唱得这么好，对，所以说你的爸爸妈妈一定会很欣慰。对，他们今天在现场吗？在我18岁的时候我爸爸就去世了，啊，然后在我25岁决定学二人转的时候那一年我妈妈也去世了。哦，然后，啊，都不在人世了，都不在人世了，好可惜哟。我来到这儿吧主要是应该是圆我爸的一个梦吧，也还我自己一个心愿。我爸爸在去世的前几天，我爸在临终之前说，哎呀，我干了一辈子没有人能遗传我这个，就是你们五个孩子都没唱，因为你妈不同意嘛，说那就不唱就不唱了吧，也就他带着遗憾走的吧。这么说在我爸没的这几年之中，我妈总也说，后来就说你看啊，我跟你爸的感情这么好，你爸宠了我一辈子爱了我一辈子，就是因为这个小小要求我就阻挡你们不学，那以后你们想学妈妈不阻止了，你们可以学。当时我还没有正式学，因为我怕违背我妈妈的意愿嘛。后来我妈妈没了之后我就决定学二人转了。学二人转之后我有一次清明给他们上坟嘛，然后我就在坟前给他们唱了一段，我说爸，那个你的愿望吧我给你达成了，我学二人转了，而且唱的还可以，不是那么难听，你在天也能安息了。我想我应该是成功的站在这儿，真的，你真的很成功，你今天表现非常非常的棒，你唱功十分了得，唱得这么好，你爸爸妈妈在天有灵肯定非常欣慰，非常骄傲的，给你点赞。哎，给我说的哭了都。我也是都感动了。这个女选手我非常喜欢她，唱腔上我就觉得你柔情够了，对，缺少一点点力度啊。你上我的团队，我一定好好教你的唱腔，而且会很好的让你在这舞台上发光发亮。来，我的战队吧。其实我跟你说，我刚才开门的是，就是他打动我什么呢？这个小美女她唱的很细腻，非常细腻。所以说刚才她听她的故事，对二人转啊，父一辈子一辈这么执着，
啊这么热爱，在台上的唱功那么了得，我希望通过我把你就打造成表演身段唱腔更提高一步。实际上嘛，我都是同意几位老师说的话啊。你柔美肯定是有了，缺一种刚韧在这个唱腔里，就是说你比如说唱的樊梨花我一季花园啊，抬头观看唱完了满园中的，就是说你该着放开的时候声音一定要放开，你该着收的时候该着美的时候一定要美，所以说你就刚柔并进它才好好看。而且呢就是说你要是真的能来我的团队啊，我是从身段绝对不能像你现在这么站，一定要钉子步站着，给半拉身给观众，今天让这边的观众看你这半拉身，明天让那边的观众看这边半拉身，踏步小椰子步或者踏步踏步，妈呀，这是哪来的大闺女这么好看呢？不是美，她是妹，她是这。我告诉你，去谁的战队都解决不了大问题，只要你来我的战队，才能解决你的大问题。反正我就说一句，就他们三位导师的那种优越条件，我都有。来吧，来吧，请做出你的选择。选择来。最终的选择是。本来一开始想要选郭旺老师，一上台一看不行，因为这一步很难。对，翟雪的唱功得到了四位名师的一致认可，他最终会选择加入哪位名师门下？我最终的选择是赵小波老师。好，接一下吧。哎呀，哎呀，你会成功的，你真的成功了，而且你能让几位导师的认可，几位老师的认可，真的很不容易，因为你不是纯纯正正唱二人转的，真的。你在那实在待不下去，你就来我这儿。能改进去，你们俩就互相进锅下驴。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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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拥抱着你 ，Oh my baby， 拥抱着你 ，Oh my baby。恭喜翟雪成功加入赵小波战队，也希望他在学习二人转的道路上不负期待，坚定前行。接下来登场的是一对夫妻组合，造型特别的他们能否用唱功打动名师？大家好，我是杨丽莹，我是一名二人转演员。哎呀，大家好啊，我是高文宝啊。平时啊，唱唱传统京戏，有时候演演综艺啊，小型多样化综合艺术。哎，吃了很多年的苦，比如说那个吹打弹拉唱了，就是绝活什么的。也想互相学习学习，大家互相进步进步，这就是我的一种心意。今天加油加油。叫一声公子就在一旁站，听我把四大花草往下扬啊，这世上女子千千万，千千万个女子都是一样般啊，诸君买马两头都乐意，不可强贪你不可不贪，四大花草对着公子讲啊，比方二字我千千年年往下扬啊。草房瓦房一个样的住啊，纸面银灯一样安眠，金壶银壶盛美酒，喝到嘴里一样能解馋，红糖白糖两个色儿，吃到嘴里都是一样甜。这本是比方二字讲过去呀，听我把借取来往下言呐，在外边借人家溜地溜回家回。
完人家八大兵盘，借粗粮还细米，平头借箭斗魂，借人家一驴还一马呀，借人家大将还闲言，这是拉下的亏心账啊，变驴变马你都得还啊。小公子闻听这句话，口尊贤嫂要听言，贤嫂啊，你别拿四大的花草的比方的二字借取来往来劝我，听我把四大花草的比方二字对着贤嫂往下言，我把你丈夫和你好友一比，好比作打碗花绿牡丹，打碗花绿牡丹，虽然都是花中之美，恐怕是打碗花跌落了抛下牡丹，无依靠有个的蜜蜂的飞上前，蜜蜂见花就要采，手捧花枝没敢动弹，闲扫哇人生好比花和草，花开花落几日先，十岁比花亮，但我突然想起来像又像在不是掌权，真是的比花花感谢四岁的比花花不先，五十岁的比花花衰老，六十岁要比花花不先，这个七十岁这个要比花，这个花掉败，这个八十岁这个要比花，肯定是这个花枝残，这个七十岁这个要比花，他妈人衰烂，人少啊，一百岁要比花，这一辈子算玩完，真照年轻，要是不把风流卖，到老了满脸褶子，没人把你来稀罕。这本是四大的花草讲过去，听我把借取来往对照闲扫往下言，你人说借人一驴还一马，借人家大将还闲言，平斗借肩斗还，这是拉进了亏心账，那么管他的下边的谁去还，那么爹地废娘地干，乐呵一天是一天，总记住仙桃一口能解味，烂杏一筐不解馋，闲扫啊这本是借取来往讲过去，听我把比方二字送到大家了往下言，你言说闺房瓦房同样住，熄灭了银灯一样去安眠，你言说猪肉羊肉两样肉小丽搁在这个嘴里一样解馋，依我说肉一样猪肉香，猪肉羊肉香，你言说红糖白糖两样散搁在这个嘴里一样甜，依我说不一样白糖甜，那么红糖甜，那么你言说跟妈妈你妈妈同时下上两缸酱，那么尝一尝这个两缸酱都是个咸，依我说不一样先吸这个红豆干，我说此话你不信，先撒哇往下言呐。宋朝有位赵太祖带酒上了殿，金銮醉酒斩了邓三弟，行酒免了妙赵贤，斩得斩来免得免，万里的江山不得安，北平府斩了三寸陶国母，一日三次骂金銮骂得太祖无计，乃避暑来到寿州官职常想，来到避暑有好处，遇到红带领人马来困关，多亏了岳胜啊，高君宝受气就在双锁山地杀四门，法成进搭救娘舅回边关，这一号酒不要紧，在这扔了一十二年呐、啊。这本是号酒的讲过去，听我好气的往下言，罗成他把气来好，东西坡前乱箭穿，霸王他把气来好，临死就在孤江边垂笑他把气来好，我车争死命归阴间，九彩财气四个字，我劝公子还是回高山呐、啊。财财气来劝我，听我把九彩财气对照大家的往下言，我因为世界上这个没有酒怎么能够成玉宴，世界上这个没有财不来人不全，世界上这个没有财怎么能够分贫富，这本是九彩财气头一番把它讲过去，听我把九彩财气第三番对着大家往下言，大家都知道啊，想当年杜康来家家我去找刘玲，讲三年头上又走上了手，那走了上金天的女婚一件新欢喜，风刘玲她是一位酒中仙，你说好酒她不好，刘玲要是不好酒怎么能够成神仙，这本是好酒的讲过去，
的飞的，大家往下沿着，大家都知道我身着张飞，放过鸡子们瞪眼瞧瞧，站过前子们瞪眼瞧瞧，一声吼，当时就把他敲个翻，贼身僧在三光下，身狗一气地顶天，来人要是不好三口气，准保当成大老袁，女人要是不好三口气，你的身体保不全，这本事就是财气。唱完毕，大家掌声鼓励鼓励，谢谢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好，太棒了，太棒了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好，谢谢。来吧，先自我介绍一下来。哎，谢谢大家。自报家门。哎，我是来自伊通满族自治县，我的名字叫高文宝。艺名叫个小刘能啊，我的名字叫做杨丽莹，艺名四季红。哎呦喂，小刘能四季红，说老师好啊。不是，我刚才一开门一出来，我一看这吓一跳，我这怎么这王小丽老师来了？谢老师啊，像啊，从什么时候开始模仿的呢？就是在演出的时候，父老乡亲呢都说这小子你咋这么像刘能呢？你整个刘能，模仿刘能，把头发剃了，再留点小胡，你以后有发展呐。然后我那会儿就琢磨，我说这刚处对象刚处成，不知成不成呢？你说我这半道把头剃了，留胡子，再给他吓着他跑喽，我都没给照了，没给照了。我寻思那个先下手吧，先结婚吧。完了之后我再跟他商量，我说媳妇儿，你说大伙儿说我像刘能，你把头剃喽。我说你能想我磕碜呢？我说那怎么不可以呀、啊？咱们也是为了艺术献身呢。没事，献头就这么的，对，我把头剃了，留我献头子。能整两句不的？这你就学一段来。行，我整两句。来啊！有几个点，走到小碎的步啊，像蹬自行车似的。哎，撅个小肚啊，这么的，三二一，回头你感觉真像，给我来点掌声，给我刮一刮去啊！好，三二一，走你。这个，哎呀呀呀呀呀！呀，大伙儿都来了。哎呀，这掌声也不激烈，这掌声啊！鼓掌的发财啊，不鼓掌的也发，就是少点。鼓掌一年到头二三十万啊，不鼓掌的七八块钱，怎么还假的？真像，他这文化真像，像，这个内涵和那种神韵呢、啊，你，哎，那种你这个东西你怎么抓到他这个东西的？这个东西首先就是练啊、对，就练，看他视频，看多他的视频了。就像他那个人跟你合到一起了那种感觉，附体了，出来了，附体了，就一动就出来了。对，再一个还得在舞台上多练多走多磨，不是演一场了，得演好几百场，才能磨出那种感觉，自然那种东西。但我看才能随意。这你就模仿到位了。我也不知道老师，我咋越长越像。刚才公安老师没开门，完我说王小丽来了。真假的？那你为什么要来到这个舞台呀、啊？我认为暗传是演员登天的梯子，不能失去暗传的本意，还有暗传的传统正戏，这是我们艺人的根啊，也是我们艺人的本，也就像做人一样，不能忘了本。我就怀着这颗心情，为了报答父老乡亲对我的支持，我才大胆站在这个舞台上，认识所有的评委老师，给我这个机会。非常好。虽然说刘能你学得很像，但是我觉得你的根应该是你暗顺唱的最牛。他这个，顺嘴躺词儿。对，就流躺着。啊，这个很好。这个一条，它是一条线，然后自己打跨大板，那很难的。对，很厉害。来吧，希望你来到我的团队，我们更专业性的来帮你啊，走到更高的舞台，知道吧？啊、可以，到我们那里，我们一个大强大一个团队，知道吧？后方都推着你。把咱们二人转发展更好。我不用团队，一个人就给他干掉。够用够用了。一
顶十，对，一顶十。我也希望你能来到我的团队，而且呢，就是二本蓝桥这个戏不好唱的，你们两个上台之后啊，一瞅就是经常活跃在二人转舞台上的好演员。我也希望呢，你们两位能来到我的团队啊，咱们一起把二人转发扬光大，而且呢，把传统戏一定要好好的唱下去。谢谢老师。小波团队像你们这种演员已经很多了。你们二位长点心就行啊，来吧，做出选择。都记得天白马。
一下自我介绍。我来自赵东，叫徐艳龙。对，我叫李彩茹。这人我认识，这是我们省级的非物质文化遗产二人转的传承人。挺会唱的，非常高兴能跟几位老师见面。欢迎欢迎。那你平时演出吗？一直在演出吗？演出，我这人还挺能忙活的，那个弄个二人转剧场，又开一个直播公会，也开一个二人转艺术学校，完我们还出去给别人唱丁个歌手啦，等等等等吧，就是跟文艺有关系的。这挺能折腾啊，就是哈，挺能折腾，这顶着啥都会，是吧？没少赚钱吧？赚钱还算可以吧。最主要我家这个就指着婚庆，这婚庆还比较赚钱，这赚钱能养活我们家。最不赚钱的，往里搭钱的就是二人转艺术学校。哎，这什么情况？这搭钱你还做呀？因为这个你怎么像我似的呢？因为二人转艺术学校这个学生比较少。多少人呢？多的时候六个人，六个学生，那个现在是两个学生，最多时候才六个学生啊。对，你不是你那我就没明白，你那是学校还是班儿啊？还是咱家是来创亲戚来的？我认为。那你这学校是咋办的？咋就这么几个人呢？现在学二人转的也少了，再一个直播给弄的，现在这个有好多直播的都不收费，就免费。啊，到那块直接就赚钱，自己还能直播。等像我开这种艺校呢，就是我跟我爱人再加上我老爸，就天天教他，唱腔了，那个手绢了，还有这个动作了，还有这个表演了，就这种直接就收孩子学费，然后教孩子干活的，这种情况就孩子学的很少，所以说遇着很多难题。就是我学的那个时候，包括几位老师那时候学的时候，跟着师傅后人啊，商量师傅给什么词儿啊，教什么唱腔啊，锣鼓法怎么打呀。现在这孩子，你得把词儿摆在他身边给他送去，啊，然后你还得看着他，啊，就商量他学。孩子学呀，这个你得背呀，你得练呐，练打板啊，练唱功啊，要不练手绢啊，你得看着。这学校其实办的也不算太成功啊。对，那你今后这学校还想办吗？能办吗？办，无论多难，这门艺术不能丢，得有人往下传，所以说这我会努力的。他的让人感谢你们夫妻二人，谢谢。只有这个学校这个平台去培养更多的孩子，我们这些老师也好，咱们同行也好，都会去加入这个团队去培养更多的孩子。那么今天还想问一句，你们二位为什么来到这个舞台上？就是进一个好的一个团队啊，跟着各位老师在一起发展这个二人转，我认为比我自己单干要强很多。那么特别感谢你对二人转的这种执着热情，也祝愿你的学校越办越好，请做出你们的选择。我的选择是，一直致力于二人转艺术传承的徐艳龙、李彩茹将会做出怎样的选择？说一段小诗啊，赵东、徐艳龙，小城人有情。波折一人路，对戏唱人生。赵小波对。哎呀，哎呀，我的妈亲嘞！谢艳龙。艳龙还那么棒。恭喜徐艳龙、李彩茹成功加入赵小波战队，也希望他们能够坚持初心，坚守传承，让二人转这盏烛火一直传递，闪耀光芒。明晚18点，《名师高徒》第二季，敬请期待。